华硕文化辣叶音效书，欢乐的森林乐队。这本呢，我们都有贴心的做开关的设计，不要使用的时候可以把它搬过去，这样子就代表关上咯。要使用的时候再把它打开。那每一本呢，我们都有做过 ST 安全玩具的检验，所以使用上不用担心哦。大熊跟老鼠，一个打着大鼓，一个打着拔的声音，我们要不要听听看呢？拉开。哇，这个音乐节奏性好强哦！小熊呢感到非常的兴奋，他在乐队里面负责吹喇叭。今天是他们第一次表演呢，我们可以听看喇叭的声音。哇，好好听呢！你们有没有发现这一页呢？它们都是有相关的乐器哦。看，喇叭、法国号，它们都是有相关的哦。这样子也可以让小朋友认识各种的乐器名称，还有认识乐器的声音。排练的时候，浣熊拉着小提琴，搭配着狐狸的乌克丽丽一起合奏。哇，有小提琴、大提琴，还有乌克丽丽，还有吉他哎！我们来听听看乌克丽丽的声音吧。是不是很好听呢？这时候，如果你家里面有这些乐器的话，你可以拿出来一起跟小朋友一起玩哦。我们有乌克丽丽，可以跟小朋友一起使用哦。哇，大家都在打鼓，你准备好了吗？我们也一起来打鼓吧。都让我想要跳舞了呢。我们可以把这音符按下去，听听看是什么歌曲吧。这首是 When the Saints Go Marching In， 真好听呢。如果呢你不想要听的时候，你可以再按一下，就没有了。这样子就没有了。这就是我们华硕文化超有趣、超好玩的欢乐的森林乐队。